太扯了啦！冰箱冰了快3年呢，过期了还不丢。每次买了酱料就忘了效期时间。还好有这一台标签机，简单操作，随心编辑，超多版模可选择，贴上效期整整齐齐，不会再放到过期。贴姓名贴，直接编辑打印，不会写到手软啦。换上喜欢的标签，印出 N 种使用标签。不只是这样哦，手绘拍照贴上，就能印出独一无二的标签，不用墨水就能打印，扫载具真的超快的。电线总是乱七八糟，贴上分类超整齐。奶油白真的超美的，最新一代画质清晰，一台直接用到大学4年级，创业自己印，直接省了1桶金，赶快去买。